嗨，同学们，大家好，非常高兴在这儿跟大家见面了。我是大家的老师，我的名字叫做赵然。那么从今天开始，我将带着大家一起来学习我们新学期人教版课内数学的内容。好了，那么今天我们的第一讲就在这儿，大家看一看，叫做小数的乘法。那么小数的乘法呢，应该是我们这个学期的所有内容当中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内容，因为这个学期我们将开始接触我们的小数乘除运算了。那么从今天在这儿，我们就是一个开端。哎，那么有的同学啊，第一次见到老师是吧？那么就想问了，老师你有什么特点呢？老师最大的特点是什么呢？大家想一想，哎，就是有点胖是吧？当然胖的人有好处，因为肚子大，所以肚子里边总是装了很多很多的东西。那么当你有难题做不出来的时候，我会像哆啦 A 梦一样的，哎，变出很多的方法来教给你。所以张大耳朵好好跟着我走好吗？好，那么下面我们来看一看今天要学习到的主要内容。今天我们主要学习到的呢，有以下的三个知识点。第一，我们会学习小数乘以整数的法则。第二，会学习小数乘以小数的法则。那么第三个，我们会学习一个非常有意思的内容，叫做积的近似与保留。当然在我们的每节课的过程当中，不是上来就给大家讲新课的，先预告一下啊。接下来我们会进入的一个单元是什么呢？是我们的知识链条。因为老师在多年的教学经验里发现，很多同学学东西就是小猴子掰玉米，掰一个扔一个是吧？所以在这儿我们有必要带着大家一起来看一看，我们今天的这个新内容到底是建筑在哪些内容的基础之上的。好，看看我们的知识链条。最早的时候在三四年级，我们学的是整数的四则运算，加减乘除都学过是不是？哎，那么上个学期我们学习的应该是小数的加法和减法。那么到了这个学期呢，我们的这一讲呢，前两讲主要讲述的是小数的乘法，而后面的三四讲主要讲述的是我们的小数除法。所以到此为止，我们会完成一个完整的体系，把整数运算过渡到小数运算当中。好了，那么当你知道我们小数乘法是承接在哪个内容之上的，那么下面我们就要进行一个非常有意思的单元，来看一看我们的温故练习。那么孔子有云说，哎，温故而知新是吧？所以在这儿呢，我们也带着大家一起来复习一下前面我们学过的知识，因为前面的这些知识会对我们今天的新知识有着很大的帮助。好，那么来看一看这样简单的三道小题，我相信不用我说，下面同学可能已经算完了是不是？来看一看啊，12去乘以32，那么这是个再简单不过的题了。有的同学会说，我们一般算整数乘法的时候，实际上会去列一个这样的数式是不是？那么乘法数式你应该还记得住，二二得四，一二得二，这个地方二三得六，一三得三，所以最后加起来的答案应该是384是不是？所以这种小题做起来是非常非常的轻松的。当然为什么后面又给大家一个小题呢？原因很简单，这个小题大家还会选择用数式去做吗？不会。会吗？我相信肯定有人已经开始列数式了，列完以后你会发现这个题没什么毛病，最大的毛病就是不好算是吧？所以千万不要老想着数式，我们来想一个别的方法。大家看，如果用85乘以99不好乘的话，那么85乘以谁是特别好乘的呀？100乘以100是不是？如果我想把它变成85乘以100，那么大家会知道了，这个地方是不可能写等号的。那么除非变成它乘以100什么呢？乘以100减一的差，是不是？所以这个时候打开以后就会变成乘法分配率，大家要想起来啊，后面我们也要提到这些运算率，会变成8500减去一个85，答案可以口算，应该是8415，是不是？8415啊，非常快。好，那么这是我们的第一个，复习一下整数的乘法。第二个小题，来看得快一点啊。14去乘以60的时候，问你它会等于140乘以谁？那么大家会发现这个零是不是呼叫转移转到这儿来了？对吧？它如果扩大了10倍，而又想保证乘积不变的话，那么另一个因数应该相应的缩小10倍，所以说这个地方理应填的是6是吧？那么答案是多少不给大家算了，没问题是不是？这个就是乘一下就可以了啊。好，那么第三道小题复习的是我们小数的加法和
减法。那么，亲爱的同学们，还记得住小数的加法和减法当中最重要的是什么吗？哎，有的同学想起来了，我们也是要列什么数式的，对不对？那么当你列数式的时候，1.25和你的6.373，如果要进行一个加法的话，我们说最要紧的一个地方就是小数点必须要怎么样？要对齐，是不是？而其他加的规则实际和我们整数的加法完全一样。这个地方百分位一加是8，这个地方十分位一加应该是9，是不是？小数点挪下来，那么个位加完以后应该是7，所以答案应该是一个7.98，非常快，是不是？哎，那么看我们的减法，减法也是一样，1.73减去我们的0.34，关键还是小数点要对齐。那么不够减的时候怎么办？借位，往前借位，对不对？借一位减去它应该是6，加上3应该是9，被人借一位剩6，6减3应该是3，那么这个地方应该是不动的，对吧？所以把1给挪下来，所以最后答案1.39，是吧？好，那么这三道小题带着大家分别复习了整数的乘法，整数乘法当中的一个特点，扩倍和缩倍的问题，对吧？这个呢是我们小数的加减法。那么当你把这些基础内容都过关了以后，那么相信你学习今天的内容应该是非常轻松的。好了，那么下面让我们正式进入今天的新课吧。好了，同学们，复习完了旧的知识，让我们来看一看新的知识。那么进入我们的知识加油站，看一看关于小数乘与整数的法则。小数乘与整数到底怎么做？那么我们看一看它的法则的推导，举个最简单的例子给大家看一看。来，我们做一做这样的一道题目。如果我需要大家用 1.2 来乘以5的话，这个乘法乘出来到底会等于多少呢？哎，很多同学茫然了，1.2乘以5不会，小数乘法没学过，对不对？那怎么办呢？小数虽然不好乘，但是我们知道什么数是最好乘的呀？整数，整数，是不是？所以大家想，以你最理想化的状态来说，你巴不得把1.2乘以5变成谁去乘以5啊？12去乘以5，是不是？哎，非常棒啊！有的同学想到了小数不好做，转化为整数。可是注意一个问题，如果这个地方是整数12的话，那么我们说这个等号实际上应该是不成立的，是不是？那么同学们，为了要让等号成立，我们的这个式子需要做一个什么样的处理呢？除以10，在后面去除以一个10。为什么？想一想刚刚我们复习题里的那一道题，大家看，这个因数扩大了10倍，而这个因数根本就没有变，所以整个乘积需要在最后，如果还要和上面相等的话，需要在最后去缩小10倍，是不是？所以这样一算，大家看，马上我们就能得到答案了。他们一乘多少？60。60去除以10的话，那么答案应该等于6，是不是？哎，所以看一个小数的乘法被我们解决了。那么再来看一个例子啊，比如说我们看一个1.02乘以一个7，可以吧？看一看这样的一个例子，大家看，如果1.02乘以7你不会的话，你巴不得把1.02变成102，太棒了，变成102。那么如果变成102乘以7，等号显然应该是不成立的，是不是？那么为什么呢？因为它扩大了整整的100倍，所以最后这个式子这个地方需要去除以一个多少呢？100。哎，太好了，缩小100倍除以100，是不是？嗯。所以这个时候大家看，好算了，这两个数乘起来的话应该是714，是不是？嗯。那么714去除以100到底会等于多少呢？这个大家可以想一想我们小数的性质，714的小数点应该是处于这儿的，那么相当于714.0，是不是？那么除以100的时候缩小100倍，缩小100倍，小数点应该往哪边移动呢？左，应该往左边移动，是不是？向左移动，而且缩小100倍的话，应该是移动几位呢？两位，移动2位，非常棒。所以看小数点，哎，1位2位，是不是到了7和1的之间呀？对吧？所以最后我们能够得到这样的一个答案，应该是7.14，是不是？所以这才是我们所要的答案。好了，那么带着大家推了两道整数乘与小数的题目，大家发现点什么规律呢？首先，第一，拿到一个小数乘法的时候，千万别把它当小数，是不是？不妨我们可以把小数变成整数来进行运算。
那么这个时候运算完了以后，注意去除以它相应的倍数，因为小变整肯定都是扩大了10倍、100倍、1000倍等等等等，对不对？若干倍。那么最后你为了等式要成立，需要去缩小这个相应的倍数，是吧？那么在这儿其实大家可以总结出一个特别好玩的规律来，带着同学们看一看啊。这个 1.02 是个几位小数，大家看到了？两位。而我们最后算出来正确答案，算出来整数部分的答案714以后，也是把小数点往左边移动了几位？2位。也是移动了2位，是不是？所以大家会发现这个2位和这个2位实际上应该是符合的。为什么？因为整数并不需要变，需要变的只有我们的小数，是不是？所以我们能够总结它的法则了。如果大家今后再见到小数乘以整数的时候，那么我们就把小数当中的小数点忽略，把它当作一个整数乘法来进行相乘，对吧？乘完以后再怎么办呢？放开你的小手，看到这个地方是几位小数，这是几位小数，那么我们就在最后的整数乘积当中去把小数点往左移动相应的位数，是不是？哎，那么这样我们就能够得到一个非常漂亮的得数了。学会了吗？大家应该非常简单，是吧？好，那么这个里边是我们小数乘以整数法则的推导。第二个，我们来看一看这个问题当中容易出现的错误。这个问题当中容易出现的错误实际上非常的简单，就是很多同学会把这个小数的位数是不是把它给数错呀，对不对？那么这个地方一定要关注了，它是多少位乘过来以后，它这个地方就应该对应的是多少位，是不是？那么当你往前去数小数点的时候，大家要注意了啊，如果位数够，那么我们就直接数过去就打点，对不对？那么假设位数如果说不够的时候怎么办呢？位数如果不够，咱们可以在最前面去补0来进行占位，对不对？哎，但是乘以整数的时候一般我们是碰不到这样的情况的，到后面我们讲小数乘以小数的时候你会非常的常见。好了，那么这是咱们的一个易错点。那么稍后我们还会看到关于这样的小数乘法的相关应用题，那么相信你已经迫不及待了，跟着我开始进入后面精彩的例题吧。学会了法则以后，让我们一起来进行一下简单的运用，看一看我们的例题一。例一要求大家计算下列个题，那么全部都是小数和整数的乘法。那么下面我们一起来看一看这四道小题。好，首先跟大家来看一看第一道小题。第一道小题是 0.89 去乘以一个9。那么这个式子我们想想怎么算的，还能记起来吗？ 0.89 是小数，不想要，把它换成多少？大家89，把它换成89去乘以一个9，对吧？但是你心里边默默的要想一件事儿，这个东西如果乘出来以后是需要小数点向左移动几位？2位的，是不是？那么所以我们可以姑且在这儿写一个多少？除以100，是吧？那么89去乘以9好算吗？一旦你看到乘以9，大家一定要敏感，好不好算？应该挺好算的。为什么呀？89乘以9可以变成89乘以10-1的差，是不是？所以这个地方让它去除以100，那么看我们是不需要列数式的，大家计算一定要非常的快啊。它会变成890去减去一个89，那么事实上答案应该得到一个多少呢？应该得到一个801，对不对？801，哎，注意了啊，把这801写下来，太关键了。801的小数点应该在这个地方，那么除以100，或者说看这儿是一个2位小数，那么我们就需要拽着这个小数点往左去移动2位，是不是？所以移完以后，大家会发现它处于8和0之间，于是最后的答案就是这个，就应该是8.01，是吧？好，那么第一道小题讲的细一点，后面我们做的稍微快一点啊。好，来看一看第二道。第二道是 3.45 去乘以一个6，那么我们巴不得把它看成345去乘以一个6，但是注意这样一写会出事儿的，需要去除以多少才行？100，除以整整的100，对吧？那么来，同学们听好了啊，当你
以后算得非常熟练的时候，其实是可以不用写这除以100的。那么大家可以直接把这部分计算完了以后去打小数点，是不是就行了？对吧？那这部分的计算你可以在我们的草稿纸上来完成，愿意列竖式，愿意用我们整数的巧算方法，随便大家，是吧？好，来看一看，这个实际上应该是挺好乘的。那么56应该是30，4624，这个地方是27，3618，这是2070。是不是2070去除以100，那么相当于小数点往左去移到两位，马上告诉我移到了谁和谁之间？零和七之间，一位两位，是不是？所以得到的答案应该是一个20.70。但是大家会发现这里边有一个可爱的东西是可以不要的，谁呀？末位的零，哎，就是末位的零，是不是？咱们可以把这个零给删去，其实并不影响我们的大小啊。好，那么这是我们的第二道小题，来看一看第三道小题。第三道小题是2.58去乘以3，再去乘以2。那么按照正常的运算顺序，我们应该从左至右依次的运算，对吧？但是大家想，如果你从左到右那么老老实实的来算，那么实际上小数乘以整数你需要算2次，对吧？对，那有没有办法能少算一次呢？可以，因为乘法满足什么律？这个叫做结合律，是不是？咱们大可以把3和2先进行一个结合，让它变成一个6，那么整个式子会转化为2.58去乘以一个6，是吧？所以算到这儿以后，实际上大家就好算了。2.58，快回答我，变成258乘以6以后，最后除以100，是不是？数两位啊，好，来口算一下，68这个地方应该是48，56 30，那么应该是34，26 12，这应该是1548，是不是？那么1548去除以100，相当于小数点向左去移的两位，对不对？所以最后我们得到的答案应该是15.48，没问题吧，大家，是吧？好，那么这个题目就做到这儿结束了啊。最后让我们看一看第四道小题。第四道小题，老师先沉默3秒，同学们看看有没有办法可以让它巧算一下。3、2、1，看到哪里可以巧算了吗？看到了吗、谁和谁可以先结合一下？大家可以看到，根据我们的经验，我们知道4和5可以先进行一个结合，他们俩一结合以后，实际上就会变成整整的20，是吧？那么再用20去乘以3.5的时候，大家能不能想一个巧一点的方法？还记得我们刚刚做那道题吗？14去乘以60，它一定等于140去乘以6。大家看看这里边这个零能不能扔给谁呀？能吗？3.5，它可以扔给3.5。这个数少了一个零以后，它就缩小了10倍。而这个零扔给3.5以后，3.5就会变成整整的35，是不是？那么用35来乘以我们的2，注意这个地方不再是20了，因为零扔给别人了，是不是？哎，那么最后得到的答案就是70，非常简单啊。好，那么这是关于咱们最基础的小数乘以整数的法则，稍微的总结一下。在小数乘以整数的时候，大家要注意小数点的处理方法。一般来说，这个小数当中有几位，那么最后我们的答案当中就需要向左去移动几位小数，是不是？哎，那么小数点要会动啊。说如果有可以凑成整数的，那么我们可以先凑整，然后再进行计算，对不对？为什么这么想呢？原因很简单，因为大家虽然现在学了小数了，可是在你们的心里边一定认为整数会比小数好算，对不对？哎，那么提前预告一下，到下个学期的时候我们会学到分数的运算，那么大家到时候又更会认为分数其实比小数和整数都要难算一些，是不是？哎，那么这是根据大家的接受程度来看的啊。所以大家如果可以先凑整的话，凑整再计算实际上也不太容易错，是吧？好了，那么这是我们的例题。